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9月9日，欢迎收看第3期望美读报，我是 Cherry。为了让油管的算法可以更好的推荐我们的节目，请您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感谢大家的支持。好了，让我们来一起看看本期的第一条新闻。《华尔街日报》9月8日引述知情人士透露，北京计划派出国家副主席韩正出席本月晚些时候举行的联大会议，而不是像之前许诺的那样派遣王毅出访美国，并商讨习近平11月访美事宜。这一突然变化直接导致美国的拜习会又成未知数。同时，就在北京突然改变计划的前一天，据彭博社报道，中共当局原本企图在印度 G20 峰会上绑架气候问题来获得芯片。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对此回应，任何将解决气候问题与获取芯片相挂钩的做法都是不负责任的。拜登政府拒绝绑架气候问题的任何企图。彭博社稍早曾报道，在 G20 峰会的筹备阶段，在一个有关应对气候变化进展的国际讨论中，北京当局以帮助应对全球变暖为理由，提出了希望发达国家提供更多资金和包括芯片在内技术的要求。沙利文在回应这篇报道时表示，绑架气候问题来满足特定国家在完全不同问题上的优先事项，不是负责任的做法。沙利文说，我们面临着气候危机，但它不应该成为一个谈判筹码。沙利文直言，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中共当局将气候问题与美国在其他问题上的行动相挂钩的企图，不是我们要玩的游戏，在G20背景下也是如此。9月8日，在例行记者会上，当被问及沙利文的有关中共绑架气候问题的言论时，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没有直接反驳这一说法，只是称在气候变化问题上，中方希望各方能够相互照顾、彼此关切，携手应对气候变化挑战。然而，仅仅一天后，中共突然改派副主席韩正出席本月晚些时候举行的联大会议，显然是恼羞成怒的表现。《华尔街日报》的报道分析，韩正作为中共国家副主席的角色主要是礼仪性的，决定改派韩正出访，也意味着习近平预计将于11月出席在旧金山举行的亚太经合峰会的计划进程增添了新的变数。报道还披露，几个月来，北京和华盛顿的外交官们一直在为习近平的访问美国铺路。就在7月底，中共官员还向美方表示，外交部长王毅将参加9月19日开始的联合国大会。这些官员说，在美国期间，王毅有可能前往华盛顿进行详细讨论，为习近平的旧金山之行做准备。报道指出，最新的消息再一次显示出习近平当局喜欢通过改变剧本，让其他国家失去平衡，并试图从中捞取好处的算计。《华尔街日报》指出，拜登政府认为中美之间的技术合作旨在防止技术落入中共军方手中，也打击了习近平将中国打造成创新强国的雄心。一个细节值得关注，中共国家安全部在中共官僚机构中的地位近期大幅提升，但该部最近却一反常态的通常属于外交部职权范围的中美关系发表了意见。9月3日，中共国安部在社交媒体上发文批评美国，并暗示，除非华盛顿表现出足够的诚意，否则习近平可能不会出席在旧金山举行的亚太经合组织会议。正如彭博社的分析，习近平政府一再谴责美国以国家安全为由，加强对华尖端芯片技术出口管制的举措，称这相当于对北京的遏制。中共当局近期在与包括美国和日本、韩国等其他芯片强国在内的 G20 成员的谈判中所采取的策略表明，美国的种种禁令正在对北京造成巨大伤害，而中共试图让美国取消对华芯片和芯片制造技术的禁令，同样也是不可能成功。无论中共当局捆绑上何种借口，尤其是在华为新款手机推出后，美国更加严厉的禁令和限制或许已在路上。此外，据法广报道，刚刚参加完印度 G20 峰会，拜登便马不停蹄地奔赴越南，拉拢与北京关系复杂的越南是拜登广结联盟联合对抗北京的重要一环。观察人士指出，拜登访越对准的目标是北京，他正在亚洲展开一系列紧张的外交活动，无不围绕着一个中心：对抗习近平当局。
中共国家统计局9月9日发布报告，刚刚过去的8月份消费物价指数 CPI 出现了0.1%的微弱增长，但生产者价格指数 PPI 的下滑速度有所放缓，这让市场对中国可能会深陷通缩的担忧有所减弱，至少这是一个通缩走势放慢的迹象。不过，有分析指出，中国的主要经济增长引擎都已熄火，这些问题都不可能在短期内得到大的改善，上述迹象仅仅是暴风雨前的短暂安宁。美国之音报道指出，同比增长0.1%，虽然低于路透社之前预测的增长0.2%，但与7月份下滑0.3%相比，还是一个值得肯定的数字。但是，去掉价格变动较大的食品和能源2大类商品之后，核心消费物价指数依然停留在7月份0.8%的水平。一些专家们对此做出了比较积极的解读。香港证券公司国泰君安的首席经济学家周浩说，通胀情况有了一点改善，同时 PPI 的通缩情况看样子也在缩小，正在步入一个缓慢而温和的恢复阶段。总的看来，显示需求还是很弱，北京需要在可预见的未来推出更多的刺激政策。金融时报9日发表的一篇文章分析指出，占中国经济活动1/4的房地产业目前依然深陷债务危机，其生存还离不开输养维持。一个又一个大型房地产商陷入了债务危机，消费者失去了购房的兴趣。虽然决策者下调了房贷利率，放宽了贷款要求和购房限制，但分析普遍认为，目前北京的措施过于支离破碎，根本无法改变局面。也有一些专家指出，中国经济走到今天的地步，根本问题不在经济层面，而在政治方向错了。习近平上台之后，特别是在最近几年，不遗余力地打压民营企业，导致数千万个工作岗位的消失。在3年大流疫期间，习近平又背离科学原则，强力推行清零政策，随意封城和隔离，给中国民众和企业造成了巨大的经济损失和人道灾难。法新社9日的报道认为，中国8月份的通胀数据虽然出现了小幅反弹，但许多分析师并不排除通缩阴影在未来几个月里会再次抬头。中国的主要经济增长引擎都已熄火，失业的年轻人数量在6月份就已超过20%，创出了历史新高。这些问题都不可能在短期内得到大的改善。中国驻法大使馆日前在社交平台推特上的推文写道：“神舟15号团队3位太空人7日因对中国太空计划的服务而获奖，并配上一名太空人在外太空以地球为背景所拍摄的照片。”然而，这个回馈仅获得72个点赞的文章却意外引发了风波与大量回复。不少眼尖的网友发现，照片中的太空人并非中国太空人，而是佩戴美国国旗臂章的美国太空人，并纷纷在下方放大美国国旗，并留言调侃、嘲讽中共大外宣再度失败，弄巧成拙。据中央社报道，一位细心的网友找到照片出处是来自于美国国家航空暨太空总署，图中之人为太空人麦肯雷斯，照片为他1984年人类史上首次没系上安全带的太空漫步，堪称经典。学者与前记者史密斯指出，这实在是非常糟糕的外宣。这个留言的获赞数甚至高于驻法使馆的贴文。一位网友跟贴，他们一定认为自己很聪明，能骗过所有人，令人作呕的心态。对华政策跨国议会联盟创办人兼执行董事裴伦德也引用调侃这非中国太空人。许多网友也引用贴文，其中澳洲华裔意义艺术家巴丢草转发并搭配美国臂章放大图，问道：“这是中国国旗吗？”这也是继中共驻法大使馆因《世界报》驻上海特派报道中国洪灾的谎言与真相，公开怒骂对方1450，躲在阴暗角落充当键盘侠后，再度公关失能，引发网友群起嘲讽。有网友调侃：“如今这年头，连大外宣工作人员都不想努力了，实在可悲。”9月8日，美国总统拜登提名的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现任美国空军参谋长布朗向空军人员发布备忘录警告，中共军方正缜密地展开行动，试图通过美国现任和前任军人提供专业技能和训练，增强自身武力，填补缺口。取得布朗这份文件的《华盛顿邮报》报道，美方官员不满北京采取侵略性策略，利用国际公司聘雇美国人传授美方先进
军事技能和战术。这份文件堪称五角大厦迄今最露骨的谴责和表态。布朗在备忘录中写道：“与北京当局有生意往来的外国公司瞄准并招募受过美国和北约培训的跨专业领域军事人才。许多接受这些外国公司合同的人正通过提供培训轻视美国国家安全，将其战友和国家安全置于危险中。”布朗强调，军人即使离开武装部队，也应该保护美国国防信息。不过，五角大楼拒绝透露究竟有多少美国现任和退伍军人被中国秘密招募，只说他们看到此类活动的增加感到担忧。美国空军特别调查办公室探员向华邮匿名表示，中共军方常以美国飞行员为目标招揽，担任过各类职务的退伍军人也很受欢迎。北京向美国现任和退伍军人推销职务空缺，在国防工业活动中接近他们。刚开始看起来无害，最令人担忧的是，有些国人即使发现自己与中共军方有联系，也会合理化地认为自己接受的工作是合法的。对于中共军方的企图，这位探员用阴险来形容。此外，加拿大皇家骑警正在调查3位在中国训练军事与民用飞行员的前加拿大皇家空军战斗机飞行员，尽管他们的雇主南非市飞学院坚称没有向中共当局传递敏感信息。此前，美国、澳大利亚都对这家飞行学校采取了类似的行动。新德里20国集团峰会，中共领导人习近平与俄罗斯总统普京缺席，成员国分裂严重，让外界预期难以达成一项最后宣言。出乎意料的是，大会最后推出了联合声明，不过各方做出相当让步，尤其在乌克兰问题上，虽谴责使用暴力，并没有明确提到俄罗斯侵略者身份，招致乌克兰批评大会结果并不值得骄傲。在气候危机上，也仅达成了最低共识，并未承诺逐步淘汰造成气候升温的主要祸害化石燃料。以下是法广总结的本次 G20 峰会5要点：一是20国集团正式接纳非洲联盟为成员国，这是向非洲大陆发出的一个强烈信号，此举也被认为是印度总理莫迪的一个胜利。气候问题上，成员国分歧严重，最后未能在其最终宣言中承诺放弃化石燃料，但首次支持在2030年前将可再生能源增加3倍的目标。第3点要点是，美国在新德里全力推动一项雄心勃勃的打造连接印度、欧洲与中东的铁路和航运走廊。观察人士普遍认为，这是一个与北京“一带一路”对抗的基础建设计划。在乌克兰战争问题上，本次峰会为推出最后声明而被迫采取了倒退性妥协。虽然最后宣言谴责使用武力获取领土，但宣言没有明确提及俄罗斯对乌克兰的侵略。而2022年在印尼巴厘岛举行的上一届 G20 峰会上，最后宣言在提及安全理事会决议时使用了这一表述。该决议最强烈地谴责俄罗斯联邦对乌克兰的侵略。就此，乌克兰批评 G20 达成如此结果并不值得骄傲。另外，印度总理莫迪站在写着“波罗多”几个字的招牌后面，为本届 G20 峰会揭幕。波罗多是印度古名，印度则是英帝国殖民统治后的名字。莫迪向外界发出了一个彻底摒弃殖民遗弃的信号。根据印度宪法，印度和波罗多是该国的2个正式国名。宪法第1条开始如是注明：印度及波罗多。波罗多来自印度古文梵文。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纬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希望大家能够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留言，那让我们下期节目再会。